哎呀，我跟你说，自从我开始养花以来啊，最大的感触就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就是家里那盆花一不对劲，马上就想扔掉，那种心情我太理解了。特别是新手朋友刚买回来的时候，绿油油的开花，开得漂亮，结果没过多久，叶子黄了、蔫了，花也谢了，就觉得自己是植物杀手，养啥死啥。花市老板赚钱，自己亏钱，然后就想着干脆扔了算了。哎，等一下，今天这期内容你要是看完了，我保证你以后不会轻易扔花了。因为有些花它真的没死，它只是状态不好，你只要找对方法，根本不用扔。我告诉你啊，养花这件事最怕的不是你养不好，而是养不好你就扔了，扔了你就永远学不会怎么养。所以今天我就来好好跟你聊聊，怎么把那些看着快不行的残花给它救回来。如果你也是那种喜欢养花但总是养不好的朋友，别忘了先点个订阅。我每周都会分享一些实用的养花技巧，让你从小白慢慢变成养花达人。咱们频道叫爱养花的老刘，专注分享养花那些事儿。咱们接着说啊，先来说说残花到底有哪几种状态，因为你要救它，得先知道它到底怎么了，不能稀里糊涂就动手。你像我之前在路边捡到过一盆绿萝，那叶子蔫得跟什么似的，当时旁边的大姐就说扔了吧，没救了。结果我拿回家一看，根还好着呢，就是渴坏了。这种情况进个盆，第二天叶子就精神了。所以判断是什么问题，比怎么救更重要。第一种最常见的就是旱死的，旱死的花其实挺好认的。你注意看，它的叶片是从顶端开始往下耷拉的，皮也是皱巴巴的，叶子边缘开始发黄，而且你摸那个土，它是很干的，甚至土和盆壁都裂开了。因为太干了啊，这种情况就是长时间没浇水，或者浇水没浇透，根系吸水不足导致的。遇到这种，你别急着一股脑给它灌一盆水，那可能直接把它浇死，因为它的根系已经萎缩了。你突然给那么多水，它根本吸收不了。正确做法是用浸盆法，找一个比花盆大的托盘或者桶，把水倒进去，然后把花盆放进去，让它自己从底部吸水，大概浸个半小时到1小时。等土团完全湿透了，再拿出来放在通风好的地方，慢慢缓苗，这样比较温和，对根系的伤害小。第二种是涝死的，也叫烂根，这个比较麻烦，因为问题出在根上。你从外面看呢，叶子可能是黄的、萎的，或者一碰就掉，有时候还能闻到一股霉味，土一直是湿漉漉的，怎么也干不了。你翻一翻土，可能发现土都发黑发黏了，根系在土里被泡着，呼吸不了，就开始腐烂。那么这种情况怎么处理呢？要看出严重程度。如果只是轻微的闷根，就是土有点湿，根系刚开始发黑，这个时候你可以先把花托盆出来，让根露在外面吹吹风，同时把表层的土松一松，增加透气性，放在散光通风的地方，让它自己恢复。但如果是已经烂得很厉害了，整根都发黑发臭了，那就得动手术了。把花拔出来，用清水把根上的土冲洗干净，然后找一把干净的剪刀或者美工刀，把烂掉的根全部剪掉，一直剪到看见白色的健康组织为止。剪完之后呢，用多菌灵或者高锰酸钾溶液泡个10几20分钟，消毒杀菌，然后拿出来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，把伤口晾干，大概晾个1-2天。等那个碱口结痂了，再重新用新土上盆。新土一定要用疏松透气的，你像泥炭土、珍珠岩、自石混合一下，那种老是用黄泥土、黏糊糊的那种是不行的。上盆之后先别浇水，等个3-5天再少量给一点，保持土壤微潮就可以了。第三种是烧死的，也就是肥害。这个问题也很多新手会遇到，因为总觉得花长不好，是不是缺肥了，就猛下肥，结果呢，根系被肥料烧坏了。表现就是叶子边缘开始焦黄，叶面上出现一些褐色的小斑点，然后整颗植株萎靡不振，越来越瘦弱。这种情况其实跟涝有点像，但是它有个特征，就是最近你施过肥，而且施肥之后很快就出问题了，那基本就是肥害了。肥害的急救方法跟烂根类似，先把花托盆，然后用清水把根系上的土冲洗干净，因为肥料浓度太高，你光换土不洗根的话，土里残留的肥料还是会继续烧根。洗干净之后呢，把烧坏的根系剪掉，用多菌灵泡一下消毒，然后用新土重新上盆。这次记住了，上盆之后半个月之内不要施肥，让它先缓过来。
等它长新根了，开始冒新芽了，再慢慢恢复施肥。而且施肥的时候一定要薄肥勤施，宁可少一点，不要贪多。第4种是虫害自残的，比较常见的就是矮蝇可虫，还有红蜘蛛、蚜虫等等。这些小东西一旦爆发起来，叶子被啃得斑斑点点，严重的整颗都变形了。针对虫害也要分轻重，如果只是零星几只虫子，你发现了及时处理，还是能救的。你像蛤壳虫这玩意儿，它身上有一层蜡质壳，一般的药还打不透。我教你个土方法，用棉签蘸点医用酒精，也就是75度的酒精，然后直接擦那些能看到虫子的地方，擦完虫子就死了，因为酒精能溶解那个蜡质壳。擦完之后隔几天再检查一下有没有遗漏的虫卵，重复处理2、3次，基本就干净了。如果是红蜘蛛呢，你可以用清水冲洗叶子背面，因为红蜘蛛喜欢躲在叶子背面，然后喷点艾卡满之类的杀螨剂。如果虫害已经很严重了，整棵植物都被虫占满了，叶子也残破不堪了，那这个时候与其花大力气救这盆，不如直接放弃，只选几根健康的枝条下来，扦插繁殖一盆新的，还更快。对了，说到虫害，你们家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？叶子突然冒出好多小白点，或者有那种黏糊糊的东西。我当时第一次遇到的时候，还以为是灰尘，结果一擦全是虫子。你们要是也碰到过这种事，可以在评论区说说看看都是怎么处理的，我看看有没有比我更厉害的土办法。好了，说完几种常见的状态，接下来我要跟你讲具体品种怎么救，因为不同品种它的习性不一样，处理方法也不太一样。你像绿萝就是最容易救活的之一。绿萝如果只是枝叶萎蔫，但根系还是健康的，这种情况你直接给它剃个光头就行了，不是开玩笑，真的是剃光头。留1到2个芽点，其他全部剪掉。芽点就是那种有一个小鼓包的地方，你仔细看能看到。留1到2个芽点，其他全部剪掉，然后放在有散射光的地方，保持通风。土干了就浇点水，不用多久，它就会从芽点冒出新芽，新叶子慢慢就长出来了。我以前有一盆绿萝，被我不小心放在太阳底下晒了一整天，叶子全蔫了。我当时也以为完了，结果剃头之后放到客厅明亮的位置，大概10天吧，新芽就冒出来了。所以绿萝的生命力真的是很顽强的。但如果你的绿萝不只是叶子萎蔫，而是根系都已经烂了，那怎么办呢？那你就别折腾了，直接找几根健康的枝条剪下来，每段枝条留1到2个节点，然后插到水里或者土里，让它重新长根。一般1周左右就能看到白根冒出来，等根系长好了再移栽到土里就行了。水培转土培的时候注意一下，不要用太湿的土，偏干一点，好，这样它更容易适应。铜钱草的救法也差不多，铜钱草一旦萎蔫了，你别舍不得把那些蔫了的枝叶全部剪光，就留根就行了。然后给它浇透水，放在温暖明亮的地方。你像现在这个天气，你可以放在南窗台附近，有点光照但不是直射的那种位置。铜钱草很皮实的，它的根系在土里，只要没烂，就会自己萌发新叶。大概1周左右，你就能看到新芽冒出来了。然后保持水分充足，很快就爆盆了。铜钱草我喜欢的一点就是它特别适合新手，你偶尔忘了浇水，它蔫了，浇透水马上就能恢复，特别有成就感。多肉植物又是另一种情况。多肉它本身就是那种很耐旱的植物，所以它出问题大概率不是旱，而是涝，就是你水浇多了，或者土不透气，闷根烂根了。多肉烂根的表现就是叶片开始发皱，甚至透明化，一碰就掉。有时候茎干会发黑软化，这种情况你得赶紧处理，不然整棵都会烂没了。处理方法就是把它从土里拔出来，把烂掉的部分用刀全部切掉，一直切到看见健康的组织，切口是绿色的或者白色的那种。然后把伤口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晾，至少3、5天，等伤口完全愈合干燥了，再重新发根。发根的方法有很多，你可以把植株放在土面上，它自己会慢慢长出气根。也可以用一个装了少量水的瓶子，把植株架在上面，让底部稍微接触到水面，这样幼根很快，但注意不要泡在水里，只是稍微接触就行。等根长到2、3公分长了，再种到土里。还有一种情况是多肉叶片皱皱的，这可能是缺水的信号，不是烂根。因为多肉它叶片本身储存了很多水分，旱的时候它就会消耗自身的水分，叶片就会变皱。这个时候你给它浇透水，放在通风好的地方，大概1、2天叶片就会恢复饱满。但如果你浇了水叶片还是皱的，那可能根系已经出问题了，就得检查根了。
多肉还有一个繁殖方法就是叶插，就是掰一片健康的叶子放在土面上，保持土为巢，它自己会从伤口处长出根系和小芽。这个过程可能需要1个月左右，要有耐心。等小芽长到一定大小了，就可以移栽了。所以你买多肉的时候，其实买一片叶子就够了，省钱又省心。长寿花也是我很推荐的品种，因为它花期长又皮实。长寿花开完花之后，如果状态不好了，你别急着扔，先把残花剪掉，连同花梗下面2片叶子一起剪，然后把发黄的叶子也摘掉。这时候你观察一下，如果整棵都比较健康，那就正常养护，等下一波花。但如果株型已经很乱了，枝条乱七八糟的，或者根出了问题，那你可以下狠手，直接把它剪成秃头，就留住干上几个主要的枝条，其他都剪掉。剪下来的枝条不要扔，每段枝条留2、3对叶子，扦插到土里或者水里，很快就能生根，变成新苗了。你像我这盆长寿花，去年已经修剪过1轮了，今年又开得特别好，所以长寿花它是越剪越旺的品种，你越舍不得剪，它反而长得越乱。蝴蝶兰的话比较娇气一点，但也不是不能救。蝴蝶兰花谢之后，你先看它的花剑，如果已经开始枯萎了，就从花剑底部往上数，大概1到2个节点的位置把它剪掉。因为蝴蝶兰的花剑是从顶端的生长点开花的，如果一直留着枯萎的花剑，它就会一直消耗养分，影响下次开花。剪完花剑之后，检查一下叶片，把发黄的也摘掉，然后检查根系，如果根系是绿色的、饱满的，说明很健康；如果有些根发黑、发干或者有空根，就把它剪掉。烂根的处理方法跟前面说的一样，用多菌灵泡一下消毒，然后晾干。蝴蝶兰种植的时候，不要用普通的土，它需要用透气好的质料。你像水苔、树皮、陶粒混合一下那种，或者直接买蝴蝶兰专用质料都可以。浇水的话，要等质料干透了再浇。你用手摸一摸水苔，如果感觉干了再浇，不要老让它湿着。因为蝴蝶兰的根是气生根，它需要呼吸，如果一直泡在水里就会烂。虎皮兰也是我经常推荐新手的植物，因为它特别耐旱又耐阴。有时候你1、2个月不浇水，它都死不了。但如果你浇水太勤快了，反而容易烂根烂心。虎皮兰烂根烂心的表现就是靠近根部的叶子开始发软，一拔就掉，有时候能闻到腐烂的味道。这种情况呢，如果只是轻微的烂根，你可以把它脱盆出来，把烂的部分切掉，消毒后重新种。但如果是烂心，就是从中间芯子开始烂的那种，就比较难救了。因为虎皮兰的生长点就在中间那个位置，但也不是完全没有办法。你可以把健康的叶子取下来，然后把叶子切成几段，每段大概10公分左右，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，把伤口晾干，大概1、2天，然后插到沙土或者蛭石里，保持微微潮湿，大概1个月左右，就能看到叶子切口的地方长出小芽和小根了。这就是虎皮兰的叶插繁殖方法，虽然长得慢，但能救活一整棵，而且一片叶子能出好几个小芽，挺划算的。月季的话，我跟你说，捡来的枝条别浪费，月季是可以通过扦插繁殖的，而且成功率挺高的。你像我在路边看到有修剪下来扔掉的月季枝条，我都会捡几根回来。当然啦，前提是人家已经扔掉了，你不可以去捡别人的花，是吧？捡回来的枝条先挑选一下，选那种健康的，没有病虫害的，大概铅笔粗细的最好，太细太弱的不行，太老的也不行。枝条长度大概10到15公分，留2、3个芽点，也就是2、3个叶片的节点，然后用锋利的剪刀把底部斜切成45度角，增加吸水面积。顶部平切，减少蒸发面积。切完之后用多菌灵泡一下消毒，大概10分钟左右，然后拿出来晾干。插穗的基部你可以蘸一点生根粉，帮助发根。没有生根粉问题也不大，直接插也可以。介质的话，我推荐用蛭石，因为蛭石透气保水性好，而且干净无菌。把枝条插进去，大概埋1/3到1/2的长度，然后浇透水，放在有散射光通风的地方，大概1、2个月就能生根了。你可以用透明的杯子扦插，这样能看到根的生长情况。等根长满了杯底，就可以移栽到小盆里了。发财树这个品种啊，很多人家里都有，但它特别容易出问题，一个是浇水问题，一个是温度问题。发财树其实很耐旱的，它的茎干能储存大量水分，所以你1个月浇1次水都够了。但很多人就是管不住手，天天浇，结果就烂根了。发财树烂根的表现就是叶子发黄，然后萎蔫，最后整棵枯死。还有一个
个问题就是冻伤，因为发财树不耐寒，温度低于10度，它就可能冻伤，表现就是叶子变黑萎蔫，枝干发软。如果是烂根的话，处理方法跟前面说的一样，拔出来修根消毒，换土重新栽。但发财树有个特点，就是它的茎干很粗，但根系很少，所以上盆的时候不要用太大的盆，大盆土多水分散不掉，容易闷根。用小盆刚好能放下根系就行，然后土要透气排水。好的，浇完水之后盆底不要积水。如果是冻伤的话，首先把发财树移到温暖的地方，温度最好在15度以上，然后把冻伤的枝叶全部剪掉，只留主干和几个芽眼。剪完之后先不要浇水，就保持土壤偏干一点，因为它冻伤之后吸水能力减弱了，如果还猛浇水只会加重负担。大概等气温回升，它开始冒新芽了，再恢复正常浇水。这个过程要有耐心，因为发财树恢复起来比较慢，可能需要1-2个月才能看到新芽。吊兰也是常见品种，吊兰如果烂根了，处理方法类似，就是脱盆修根换新土。但吊兰有个特殊情况，就是它特别容易长走茎，也就是从中间抽出来一根长长的枝，上面会挂着小吊兰。如果你的吊兰整株状态不好了，但那些小吊兰还是健康的，你可以直接把那些小吊兰掰下来，插到土里，很快就能长成一棵新苗，比救大株还快。如果吊兰是叶子发蔫，但根没问题的话，你可以给它剃个头，就是从盆土表面往上3到4公分的位置全部剪掉，留根就行。然后正常浇水养护，大概1-2周就能看到新叶子从根部长出来了。剃头之后的吊兰长得特别整齐，比之前东倒西歪的好看多了。好啦，到这里你应该对各种残花怎么救心里有数了吧？但我还想强调几点关键的操作细节，因为细节决定成败。第一个就是修剪，你一定要舍得剪。很多人看到花已经这样了，还要剪，觉得太残忍了。我跟你说，舍不得剪才是最大的伤害。你想想看，这棵植物已经生病了，或者快死了，它的根系吸水能力很弱，叶片蒸发又大，你不把那些消耗水分的部分剪掉，它就会一直透支，最后耗尽而死。修剪是把有限的营养集中供给给能活的部分，这个逻辑你得想明白。剪的时候剪刀要干净，最好用酒精擦一下消毒，剪口要平滑，不要撕扯伤害到旁边的组织。第二个就是消毒，很多人忽略这一步，觉得麻烦，但这一步真的不能省。因为烂根的时候会有很多细菌，你光把烂根剪掉不消毒，那些细菌还在，会继续侵蚀新的切口。消毒用多菌灵就行，或者高锰酸钾也可以。多菌灵按说明书兑水，把根系泡进去，大概10到20分钟，拿出来晾干就可以了。第三个就是晾根或者晾伤口，这一步也很重要。你把修剪消毒完的植物直接种下去是不行的，因为伤口还没愈合，直接接触潮湿的土会被病原菌入侵，所以一定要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，把伤口晾干。一般晾个1-2天，用手摸一摸伤口，感觉干燥结痂了，再上盆。第四个就是上盆之后不要马上下很多水，因为它的根系受损了，吸水能力还没恢复，这个时候浇水太多反而会造成2次烂根。上盆之后先不浇，或者只浇一点点，保持土壤微潮就行。等它开始冒新芽新叶了，说明根系已经恢复功能了，再正常浇水。第5个就是缓苗期，特别重要。刚救活的花不要马上放到大太阳底下晒，不要施农肥，不要频繁换盆，就放在有散射光通风好的地方，让它慢慢恢复。等它状态稳定了，再逐渐增加光照，恢复正常管理。这个过程大概需要1-2周到1个月不等，看你植物的品种和受损程度。还有一点我忘了说，就是你修剪下来的那些健康的枝条叶片不要扔，像绿萝、长寿花、月季、虎皮兰这些，你随手插到土里或者水里，它们就能生根变成新苗，一盆变好几盆，不用花1分钱，你说是不是很划算？所以说养花这件事啊，你只要掌握了方法，真的能省很多钱，买花的钱扦插繁殖就够了。说到这儿，我想起来一个事儿，你们有没有发现我之前教的那几期内容反响都挺好的？很多朋友在评论区说，按照我说的方法，
救活了自己的花，我看着特别高兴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咱们养花的人都是有心的，都是想把花养好的，只是以前没有掌握正确的方法而已。所以你们看完这期视频，如果觉得有用的话，帮我点个赞，分享一下，让更多喜欢养花的朋友能看到，咱们一起进步，好吗？好啦，最后我再给你总结一下今天这期内容的核心要点，你记住了就能救活大部分残花。第一，要先判断问题是什么，旱的、涝的、肥害的、虫害的，处理方法不一样。第二，修剪一定要舍得剪，不要心疼。第三，消毒和晾根不能省。第四，上盆后少浇水，多通风。第五，缓苗期要有耐心，不要急于求成。第六，修剪下来的健康枝条可以扦插繁殖，免费又省心。做到这几点，你的残花十有八九都能救回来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还有其他养花方面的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都会回复的。还有，如果你想看更多养花技巧，记得订阅爱养花的老刘，我是老刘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最后再啰嗦一句，今天分享的内容都是我个人的一些实践经验，仅供参考。毕竟每棵花的具体情况不太一样，如果你拿不准的话，建议还是咨询一下专业的园艺人士或者当地的绿植店老板，他们经验更丰富，能给你更准确的判断。好了，拜拜。对了，刚才有朋友问我虎皮兰叶插为什么总是不成功，我想了一下，可能有几个原因。一个是叶子切的时候方向搞反了，你得把叶子底部朝下插，不能倒着插。第二个是介质太湿了，叶插的时候保持微微潮湿就行，太湿了容易腐烂。第三个是温度不够，虎皮兰叶插最好在20度以上进行，温度太低它就不爱长根了。第四个可能是你太心急了，没事就拔出来看看，其实你一动它，好不容易长出来的根就被你弄断了。所以插好之后就放那儿，别管它，大概1个月左右再看，基本就有小芽冒出来了。好了，这个补充希望对你有帮助。